今天到店一辆特斯拉 Model X，客户说打方向时有嘎吱嘎吱的响声。我们技师陪同客户试驾之后，只用一针就把异响解决了，客户都笑了。有时候不仅人头疼脑热需要打针，车子也需要。这辆车就是因为 U 型臂的球头磨损造成此类异响，这样做只能解决一段时间，时间久了还会出现异响，所以最好的办法还是更换上 U 型臂。TBA 特斯拉维修全国连锁，施针手法都一致。